2022听障奥运5月7日伫巴西举办，听障女子100公尺下栏世界纪录的保持人可乐，也会代表台湾参加比赛。这是可乐头一摆参加国际性的比赛，目前正在加强训练，要用上好的状态拼金牌。上内行的跨栏，头摆参加跳腕，佮挑战200公尺走标。可乐伫4月7举办的新中运参加8项目，全拢摕金牌。其中100公尺跨栏、800公尺走标破大会纪录，100公尺走标破大会甲全国纪录。第一名台中市许乐，成绩5公尺04，恭喜获奖选手，感谢安庆龙教练为我们颁奖，谢谢。可乐为国中1年啊开始接触运动，教练甘庆宏豆豆发现可乐有低跑的潜力。但也着先解决听障选手身体较失平衡的问题。有特别为着伊的不平衡的情形吼，去设计一寡课表来互伊练习啦。啊，即摆当然时间一久了，这个课表拢有咧做，伊的稳定性就较好啊。跨栏比赛走、下、落、拿架啊，动作水开流裂。可乐即阵已经克服平衡感的问题，目前也是听障100公尺跨栏的世界纪录保持人。面对5月7巴西的听障奥运，可乐也用平常心看待。每一场比赛对我来说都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每一次都会努力用我最好的状态去对待我的比赛。是随着我的经验慢慢越来越多之后，我慢慢的去抓到说紧张和兴奋的那个中间点。真的讲疫情啊、交通啊、时差。个这个部分我都克服，应该是无啥物问题啦。对伊来讲，比赛强度应该我都克服，为咱台湾摕到金牌安尼。甘庆宏表示，健康出国、健康回来是上要紧的，对摕金牌有信心。伊也讲会看可乐进步的情形，甲2024年的巴黎奥运设定是未来的目标。记者杨淑晴、谢桂林台中报道。